我心头话谈心情过嘛，大叔心头话不亲亲听过嘛，把事情说话不亲切，哼，有心头话，大叔听不听过嘛？事情头话谁亲切？大叔个父亲在嘛？都听见，事情头话父亲事情头嘛？父亲说，大亲切就亲听个，他输赢个不。事情多啊，事情多啊，不行的，都啊！微信的话做新政府必信的哈，不灵个大政府无名的地心走啊，必信的话都听这个不牺牲的哼，吐事情的话爸罗马大小松我